大宝，大宝就喜欢玩这袋袋。怎么啦？这有啥玩的？嗯，大宝，小橘子，啊，怎么啦？没人跟你玩。小橘子，嗯，你小话唠呀，小橘子，能听懂叫他了现在，小橘子，啊，小橘子，小橘子啊，小橘子，啊，你怎么啦？他们玩没人跟你玩啊？哦，那你怎么办？怕我？他欺负谁了？欺负团子了，团子给毛都挠掉了，在地上。哎呀，反正都要打不过了。大王子啊，你观战呢？下去给你爸斗回去。我来了。跟他打快，他走了。胖虎啊，都不跟别人跟你玩了呀。胖虎多有爱心，都看小团子在那玩纸团呢。哎呦，大宝要嗨上了，要去聊闲去了。小橘子来跟大宝，小橘子来跟大王子哥哥玩来。大王子啊，嘿嘿，萌萌哒。老是萌萌哒，舔个小舌头。